的招呼啊！我们还要去迪士尼啊！这不是第一次，之前就知道了。 想要把它变成说，其实他的一辈子，就是他在飞行的生涯中，他可以飞几种飞机。然后我想先问那个会飞几种飞机，所以我讲的是大飞机，飞机。飞过330、321还有777。因为其实，在有一些航空公司有可能一个机师他可能一辈子就真的只飞一种飞机，因为是合法拉班的，只飞一种飞机，但他飞了3种飞机。 通常我们团机队都是公司以当时的人力需求分配。那时候听到就开心，对，感觉就是你熟悉的一个机型，然后你要再换一个。那一开始你可能会这样想，那想想看，这个机队有飞的航线都飞过，那你换个机队可以看出新的航线。有一些航空公司会希望员工一定要换机种，有一个部分的原因，就是因为如果你一直长期在一个机队，你就会带过，而且因为你已经太熟悉了，对，太熟悉你就会很放心，因为对，反正我每天都做一样的事，一定不会出错。但是就是因为你觉得你在做一样的事，你就会放松，你就很容易出错。你是不是90天之内一定要有做3个起飞，你才可以维持，你才可以继续在，不然你可能就要。 不然你可能就要飞摩托车，对，有一些其他的辅助来让你完成这个，才可以再这个要求。然后你们一定会觉得说，怎么可能90天会飞不到3个起飞？在长程机队其实是非常有可能的，一个月可能长程机队的人可能飞400、500。假设那趟飞机上面有4个机师，好了，他们都想要飞到起但是有2个，对，可是只有2个没错，对，所以他们都需要在模拟机里面做完成的训练。再来我要问就是，那你们那个 type rating 是有点像我们小时候那个奖状一样，就是比如说你拿到330就一张奖状，331就一张奖状，然后777一张。它其实是当你考过之后，民航局会重新核发一次这个我们叫做检定证。检定证它会记录你以前有考核过合格的机种，所以一张检定证然后3个机种。3个。重点就是机师的一辈子到底会飞几种飞机，这真的是看各家公司真的是不一样。就这样哦，录完了，拜拜。是你爱的。 我
ends, I'll have old Buzz Lightyear to keep me company. For infinity and beyond.